劳拉是一位7个孩子的单身母亲，在她37岁那年，先后经历了丧女、离婚、患病等一系列非常不幸的事情。这些沉重打击使她的生活陷入低谷，从而被坏人利用，迷恋上了一种不太常见的生活方式。也正是这种生活方式，让她陷入了危险的境地，最终付出了惨重的代价。那么究竟发生了什么？接下来让我们走进这浅见。大家好，我是大熊。今天分享的案例发生在美国明尼苏达州法明顿，这里位于明尼苏达州东南部，距离该州最大城市明尼阿波利斯大约40公里，人口约为23000人，是达科他县下属的一座城市。主人公劳拉出生于1976年3月29日，案发时37岁。劳拉是一位经历非常坎坷的年轻母亲，她与丈夫特洛伊共育有5个女儿和2个儿子，其中年龄较大的女儿阿什利在1岁时不幸发生溺水事故，导致永久性脑损伤，失去了视觉和行为能力。为了照顾阿什利，劳拉放弃了原有的工作计划，成为了全职主妇。在朋友的印象中，劳拉是个非常称职的母亲，她几乎没有属于自己的个人生活，把所有时间都用在了家庭和孩子身上。然而就在劳拉以为生活即将步入正轨时，悲剧再次发生了。她最疼爱的女儿阿什利因感染性心膜炎没有及时发现，不幸离开了人世。这件事情给劳拉带来了极大打击，她陷入了深深的自责和失去女儿的痛苦之中，无法自拔。同时也因为长期的情绪低落和失眠问题患上了抑郁症。更加不幸的是，劳拉的婚姻也开始出现问题。由于她的精神状态不佳，经常和丈夫特洛伊发生矛盾，没过多久，丈夫便提出了离婚。劳拉不仅失去了原有的幸福家庭，还失去了所有孩子的监护权。从此开始，她的病情更加严重了。离婚后的劳拉开始变得沉默寡言，不再和家人沟通，孤独和无助成为了生活的常态。在经历了一段时间的低迷生活后，劳拉无意中接触到了网络聊天，她在虚拟世界里找到了久违的关爱和认同感，从此变得一发不可收拾。劳拉经常不打招呼，消失好几天，去见各种网友，期间任何人都无法联系到她。一开始劳拉的家人对此还有所担心，但每次劳拉在消失一段时间后，总会再次出现。渐渐的，家人也就习惯了这样的事情。然而他们并不知道，此时劳拉已经陷入了一种相当轻浮的生活方式，也正是这种生活方式让她掉进了坏人设计的圈套。2013年11月2日，一个晴朗的周六早上，劳拉的母亲玛丽起床后，无意间发现了一张手写便条。这张便条是劳拉离家前写下的，大致内容是她要去一个陌生的地方重新生活，这是出于自愿离开，请母亲不必担心。劳拉的母亲玛丽看到便条后也确实没有担心，因为劳拉以前就有过很多次这样的行为。玛丽认为劳拉可能心情不好，去了外面散心，不可能抛下孩子一直不回家，所以在随后的半个多月里，玛丽一直没有联系劳拉。11月22日，也就是劳拉离家后的第20天，玛丽突然收到了一封陌生来信，写信人自称是劳拉的网友杰夫。杰夫表示，劳拉已经好几周没有任何消息了，这种情况很不正常，他非常担心劳拉的安全，希望劳拉的家人尽快联系警方。看到这封来信后，玛丽有些慌了，她赶忙联系了亲戚朋友以及劳拉的前夫特洛伊。在问了一圈没有找到劳拉的任何下落后，玛丽这才向警局报告了失踪的消息。接到通知后，警方很快去了劳拉的母亲家了解情况。当时劳拉的汽车就停在门外的车道上，于是警方首先检查了汽车，他们在塞满各种物品的车厢里找到了劳拉的手机、钱包以及几张银行卡。此外还发现了另一张劳拉留下的便条，劳拉在上面写道，这辆车他不再需要了，任何人都可以随时开走，无需联系。这些发现让警方感到十分困惑，他们无法理解一个离家出走的人为什么会不带手机和钱包，甚至连汽车都不要了。在与劳拉的母亲玛丽交谈后，警方得出了2种假设，
一种是劳拉想彻底抛弃过去的一切，重新开始生活；另一种是她可能遭遇了歹徒威胁，被迫留下了这些东西。相比于第一种假设，警方认为劳拉遭遇危险的可能性更大，于是马上展开了调查工作。首先引起怀疑的是劳拉的前夫特洛伊。据劳拉母亲的说法，特洛伊和劳拉在离婚时发生了很多不愉快的事情，而且还有过多次暴力行为。基于这些情况，警方对特洛伊进行了询问。特洛伊告诉警方，他和劳拉很少联系，最后一次见面发生在1个月前。他不清楚劳拉的个人生活，也不知道劳拉去了哪里。警方对特洛伊的说法半信半疑，不过由于劳拉失踪时间跨度太大，警方无法核实他的不在场证明，所以在没有找到劳拉之前，特洛伊仍然是嫌疑人。接下来，警方将注意力集中在了劳拉的男性网友杰夫身上。他们怀疑杰夫与劳拉不仅仅是普通的网友，可能存在更加深入的关系。尽管杰夫曾写信提醒劳拉可能遇到危险，但并不能排除他的嫌疑。于是，警方对杰夫进行了询问。杰夫告诉警方，他与失踪案没有任何关系，劳拉是他很好的朋友，两人经常在网络上聊天。由于他知道劳拉的很多秘密，所以当劳拉失联后，才感觉可能发生了危险。根据杰夫的说法，劳拉最近一直沉迷于探索和实践某种非传统的情绪活动。他在好几个这类交友网站注册了账号，并与很多人建立过关系。此外，杰夫还向警方提供了劳拉的社交媒体和邮箱的账号密码。虽然警方不清楚杰夫为什么会知道劳拉的账号和密码，但这些信息确实对调查提供了很大帮助。通过整理劳拉的电子邮件和交友网站的聊天记录，警方很快锁定了一名代号叫手铐先生的嫌疑人。手铐先生同样是非传统情绪活动的爱好者，并且与劳拉有过几百封邮件来往。手铐先生曾多次提出过一起进行这类活动的想法，劳拉也表达了愿意为他提供服务的意愿。这些来往邮件很快引起了警方注意，他们怀疑劳拉可能被这名叫手铐先生的网友控制在了某个地方，于是立即展开了调查工作。通过向民众公开征集信息的方式，警方很快获得了一条重要线索。罗切斯特市某家酒店的工作人员向警方报告称，11月2日，劳拉与一名男子在他所在的酒店开过一个房间，但在第二天办理退房的时候，劳拉没有出现。他不清楚劳拉是否是中途离开了，还是遇到了危险，只是感觉那名男子在办理退房手续的时候表现得非常紧张，他满头大汗，看起来好像刚刚做过剧烈活动。得到这条线索后，警方立即前往这家酒店进行了调查。然而比较遗憾的是，劳拉入住酒店时没有登记个人信息，并且监控拍下的画面由于时间原因只保留到了退房那天，所以警方并没有确凿证据证明劳拉曾在酒店出现过。不过鉴于多位酒店工作人员的证实，警方还是调查了该名男子的身份。通过各种办法，警方最终确定与劳拉一同入住酒店的是一名叫史蒂文的男子。时年52岁的史蒂文有过许多不光彩的历史，他曾是威斯康星州西亚利斯市的一名警察，但在任职期间经常利用职务之便骚扰异性，最后由于投诉太多，被迫辞去了职务。种种迹象表明史蒂文具有重大嫌疑，于是警方对史蒂文进行了询问。史蒂文告诉警方，他和劳拉只是网络上的朋友，彼此之间并没有很深的了解。他们之前确实有过见面的想法，不过这个计划出于各种原因一直没能实现。史蒂文否认与劳拉去过酒店，也表示不清楚失踪的事情。虽然警方不相信史蒂文的说法，但又没有直接证据支持，因为劳拉在入住酒店时没有登记个人信息，并且入住当天的监控录像也已经不在了。仅凭酒店工作人员的证词，无法对史蒂文采取措施，所以为了寻找证据，警方又提出了搜查房屋的要求。史蒂文经过一番考虑后，勉强答应了。警方仔细检查了史蒂文的房间，不过并没有发现任何与失踪有关的线索。他的房间异常整洁，甚至没有发现女性用品。在这种情况下，警方决定采集史蒂文的 DNA 作为潜在证据。做完所有工作以后，对史蒂文的调查才算暂时告一段落。
此时距离失踪已经过去了几个月时间，但警方依然没有找到劳拉的任何踪迹。就在一筹莫展时，一项关键性证据落在了他们手里。2014年6月5日，劳拉失踪7个月后，2名路政工人在威斯康星州杰尼瓦市的一条乡间小路旁发现了2个大大的行李箱，箱子上满是苍蝇，里面散发着难闻的恶臭，看起来像是被遗弃了很长时间。工人们很快意识到发现了可怕的东西，于是立即向警局报告了这一情况。杰尼瓦市警方接到通知后，很快赶到现场。经检查，箱子里装的是2具高度腐烂的女性尸体，2名受害者都已无法辨识面部特征，他们身上没有衣服，四肢被绳子捆住，嘴巴还被塞上了球状物品。警方在其中一位受害者的脚踝上发现了一处纹有阿什利名字的纹身，而另一位受害者则完全没有可识别的特征，只能通过面部重建的方式为他生成一个模拟画像。画像是通过分析面部骨骼特征推测出来的结果，所以无法做到100%准确。另外，在创建画像时，为了更加突出面部特征，刻意放大了一些特点，这也是为什么重建画像看起来比较怪异的原因。杰尼瓦市警方在把2位受害者的特征信息公开后，很快引起了法明顿警方的注意，因为其中一位受害者纹身上的名字与劳拉去世的女儿阿什利完全一致。经过劳拉家属的辨认，警方最终确定这位受害者为失踪的劳拉。与此同时，另一位受害家属看到公开的画像后，也很快与警方取得联系，通过比对牙科记录的方式，最终确定该名受害者为19岁的珍妮。珍妮和劳拉一样，都经历了较为坎坷的人生。她在5岁时就成了孤儿，从小生活在好几个寄养家庭中。珍妮很早就成为了一名母亲，但在生完孩子后不久就与男友分开了。由于年龄和寄养家庭的原因，珍妮无法抚养孩子，所以她的男友获得了孩子的完全监护权。2012年，珍妮离开寄养家庭，搬到了加州。在同年8月份，她与外界失去了所有联系。由于珍妮的家庭关系较为复杂，所以在消失的2年里没有引起任何人注意。直到她的养母看到警方公布的画像后，才想起了这位许久未见的女儿。在确认了受害者身份后，两地警方展开了联合调查工作。通过检测装有尸体的行李箱和用于捆绑的绳子，警方获得了凶手的 DNA 样本。经过比对，确认凶手的 DNA 与嫌犯史蒂文完全一致。在证据面前，史蒂文没有过多抵抗，他承认杀害了珍妮和劳拉，但强调这只是意外事故。根据史蒂文的陈述，他在过去的几年里一直活跃在各大约会网站，寻找共同爱好的伴侣。他声称从来没有欺骗过任何人，所有约会对象全都是自愿的。2012年5月，史蒂文收到了珍妮的来信。珍妮在看到史蒂文发布的动态后，表示愿意成为他的伴侣，于是2人就此建立了联系。在随后的几个月里，他们合作非常愉快，从来没有出现过问题。但在最后一次约会时，史蒂文声称他失控，不小心伤害了珍妮。事后他感到非常害怕，所以才没有报警。史蒂文将珍妮的尸体放进了自家的冰箱，并打算永久保存下来。珍妮去世后，史蒂文又在约会网站上认识了劳拉，2人在网络上聊了很久。期间，史蒂文得知劳拉的生活过得非常糟糕，于是试探性提出了让劳拉抛弃现有生活，做他长期伴侣的想法。没想到劳拉居然答应了。11月2日，劳拉给家人留下便条后，去了酒店与史蒂文约会。史蒂文声称这次约会他又失手伤害了劳拉。事后，史蒂文将劳拉的尸体装进行李箱，运出酒店，带回了家里。由于家中的冰箱已经放了一具尸体，无法再放下劳拉，所以劳拉的尸体一直滞留在了汽车后备箱。起初，史蒂文没有打算处理这2具尸体，但在接受完警方的盘问后，他改变了这个想法。实际上，警方在搜查史蒂文房间时，珍妮的尸体就在冰箱里，只是警方没有意识到，这才让史蒂文躲过了一劫。搜查结束的当天晚上，史蒂文担心再次遭到搜查，于是连夜把2具尸体抛弃在了杰尼瓦市的一条乡间小路旁。史蒂文把这2起蓄意谋杀全都描绘成了意外事故。虽然警方并不相信史蒂文的说法，但基于受害者都是自愿参加约会活动的事实以及其他方面的考量，
警方为了顺利起诉，还是做出了必要妥协，与史蒂文达成了认罪协议。2016年3月，珍妮案开庭，史蒂文因1级过失杀人罪被判35年监禁。2017年2月，史蒂文在劳拉案中被判2级谋杀罪，获刑25年，同年又因藏匿尸体罪追加了10年刑期，最终史蒂文获得了70年有期徒刑。如果从年龄来看，这相当于判了无期徒刑，因为他可能活不到最后释放的那天。好了，本期案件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请帮我点赞加关注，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我是大熊，下期见。